生活、时事、音乐，我们什么都聊。我是王凯，我是 We。无聊吗？现在就让我们一同开麦啦！欢迎持续锁定中广新闻网，这里是一同开麦啦，我是 We， 我是王凯，跟大家聊聊天。对，然后因为我上个礼拜假日有去唱个歌，所以我现在嗓子就是有点，我自己觉得有点哑哑的。哦，就是一个放假的症候群。没错，所以就是我自己要保养好我的喉咙啦。没错，真的，你是广播人，你的喉咙要保护好。没办法，上礼拜太开心了，因为毕竟就是遇到了那个选举日嘛，然后就投票完之后，大家很开心，说：“哎，来聚个会啊什么的。”你说开完票的晚上，是不是？哎，拜托，你也是蛮厉害的。什么？因为你怎么了？也差不多这样，就是上完班那天还是来支援了一下，支援了一下，然后还可以去唱歌。哦，对啊，就是更晚的晚上有约好一个小聚会，这样太厉害了，这真的太厉害了。好，今天呢，我想大家应该今天听节目的时候，對，大家应该已经脱口罩几天了吧？哦。是吧？好像是哦，因为口罩禁令是12月1号就即将要解封嘛，松绑这样。对对对，就是在户外可能可以不用戴口罩了，就是人少的地方或是可以保持那个社交距离的地方，大家可以自由的脱下口罩，呼吸一下新鲜空气。那我想问凯凯，你敢脱口罩吗？如果在公园的话，我觉得应该还是可以吧。可是我觉得他的意思说口罩的松绑，可是其实你在公园的时候，他早就解封了、啊，什么运动什么运、哦、动啊、哦，跑步啊，走路啊，的人就可以不用戴口罩哦。所以我觉得慢慢的啦，虽然说现在可能自己还是有点怕怕的，可是我觉得可能你过个几天就开始看到周围的人没有戴口罩，对，我们自己就会放掉，就是接着等着看一下大家。什么时候可以慢慢的就是安心的可以脱口罩这样子？我觉得有一个地方可以观察，因为我们录音的时候还没有解封啦，因为就是11月底在录这集节目，然后所以现在是我们还在预测到时候会在哪里看到大家，我们就这集播出来的时候大家来看准不准？可以。好，我觉得有一个地方可以看到大家还怕不怕这个疫情的部分，你知道是哪里吗？哪里？中山捷运站外面的那一条市集。我觉得不只是中山的捷运站，还有那个板桥捷运站的部分啊，对不对？耶诞城，没错。还有西门町，我觉得应该也可以有机会要观察一下，就是信义啊，反正只要人潮聚集地，人潮聚集地，到底大家敢不敢脱下口罩？然后大家还会不会就是保持一个社交距离？我们就到时候可以一起来看看，对，拭目以待。对，我们可以在说不定我们之后，因为我会再分享说，哎、欸，我不戴口罩了，然后凯凯说，我一直戴口罩。我还是戴口罩这样，但我觉得啦，室内还是就是大家戴一下口罩，大家要遵守那个规定，就是哪里要戴口罩，就是一定要戴口罩。对，因为我记得说这个规定会有个 bug， 就是有些人会说，那因为之前不是说好像说我记得在最早期的时候是大众运输可以不用戴口罩，要戴口罩，要戴口罩，然后在户外就可以不用戴，没有那么强制性的说要戴口罩这件事情。对对对，所以很多人去户外就会脱掉口罩，没错。可是其实是要戴的，对，其实还是要戴。就之前，因为之前的那个嘛，疫情控制的比较好啊，对，最一开始的时候啦。而且有时候这规定太多，其实有点复杂，对民众来讲，就是我会觉得啦，有时候会不知道应该要遵循哪一个规定，你会觉得好乱哦，我到底应该是哪一个才是正确的做法？我觉得这有时候还是有点让民众会有点小小的混淆，不过还是提醒大家啦，要多多注意自己的身体健康。没错，身体还是第一。对，如果有不舒服，因为流感季也到了，对，所以该打的疫苗是打。对，你如果有要打流感疫苗，当然能打是最好嘛，就是保护一下，增强自己的保护力。那当然，不管如何，注意一下自己自身的健康状况。如果有身体不舒服，记得口罩还是要戴好，不管是新冠还是流感，我觉得都要做好自我防护啦，就是保护好自己，保护好他人。对，保护自己也保护别人，这是很重要的哈。今天花了一点点篇幅在这儿，在这里宣导的部分。我们这个真的是寓教于乐的节目哎。对，说到口罩禁令啊，其实我自己是保持一个蛮开心的态度，但我最希望的还是可以等疫情过后，我好想回到疫情之前的样子，就是戴。
搭着捷运啊，搭着公车啊，可以不用戴口罩。还有逛那个百货公司的时候， yes. 我可以化着美美的妆。没错，因为我自己家里其实住离公司搭捷运要半个小时哦，所以我在搭捷运的时候啊，就是等于说长途的搭乘嘛，我戴的口罩其实有点闷。然后我的妆啊什么其实都花掉了，真的。嗯，所以我好希望说我可以起床之后，然后搭捷运，然后是可以是美美的，是美美的，没错没错没错，真的，大家应该都是期望这一天蛮久的了，应该不知道啊，但希望明年吧，就是2023的时候就可以慢慢的恢复我们正常的生活，因为真的封很久了，嗯、我永远记得就是这件事情开始的时候是我。大学的时候，应该也是你大学的时候吧？我的大学的最后期，我大二，对嘛？差不多，差不多。然后就是一路到现在，然后就哇，好久了，我都已经快要忘记，就是没有戴口罩，然后走在路上啊，走在百货公司的感觉，我已经很久没有闻到那个百货公司独有的那个味道，塑胶装潢味。而且我自己的部分是我没有想过我会可以戴口罩戴那么久、欸、因为我以前就是感冒的时候啊，其实不怎么喜欢戴口罩，我觉得太闷了，是戴不住口罩的、哦、是戴不住口罩的，对，我也是，因为我真的戴不住，你知道以前因为我们两个都高雄人嘛，然后高雄的爸爸妈妈都很喜欢叫小孩戴口罩，为什么？因为空气品质比较不好，然后高雄人又很容易过敏，嗯，高雄人是一个很喜欢骑机车，就台湾是一个很喜欢骑机车的社会，但是没有，因为高雄的以交通工具来说的话，机车是更方便的，对，然后家长都会说哦，你骑机车的时候要戴口罩、嗯、要不然就是你知道那个排气管都会一直吹到这样子，对对对对，但我以前真的真的很不喜欢，我也是，而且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就是其实你戴防空屋的跟你戴就是戴那个防疫情的是不一样，医疗的不一样，医疗比较薄，空屋是比较厚的，然后还有之前还有那个 N95 什么的，那个更厚更难呼吸，嗯，然后反正就是我一直都觉得戴口罩是一件很不舒服的事情，它会很影响你的呼吸，尤其是我们做就是这种广播啊，声音工作，或是你知道电视工作的人要很常讲话，你知道吗？其实戴口罩会让你换气换得比较辛苦。我跟你说会，因为我那时候在学校电台啊，然后我在主持节目的时候，我快断气了，是不是？超级快断气，就戴着口罩真的是哦，那个呼吸要重新学习，你真的是讲话特别大声。你如果声音是比较薄的人，你讲话就小小声的，小小声的。然后你收进去的声音就会不那么饱满，嗯，就是你如果要让你的声音还是饱满的，你就要。很用力，而且我们那时候还规定说不能戴口，不能脱口罩的原因是因为我们的录音室是大家都会使用的，哦、然后老师怕啊、哦，我现在我用过，对不对？交叉感染，对，所以统一的规定都一定要戴着，对，不能不能脱口罩这件事情，哦、一定不行脱，就是、一定不能脱。所以我那时候好佩服新闻台的主播、哦，他们那时候哇塞，是到现在都还是戴口罩吗？到现在现在没有了，现在没有了。但是前一阵子有一整段时间，有一阵子我记得好像电视台好像有传出什么摄影师啊、主播确诊、就是、群聚，所以那一阵子通通都戴口罩，对，就是很难得一见，就是连主播都戴着口罩播报。真的很厉害，我真的敬上十万分的敬，真的好厉害哦！但是到现在我们的主播好像播早上的新闻、直播的新闻的时候，好像都还是会戴口罩，他们都超强，而且要播一整个小时的新闻、嗯，真的很不容易。对啊，我佩服大家，然后也佩服这些奋战在第一线的人。对啊，所以就是希望啦，这室外脱口罩这个禁令可以大家。就是慢慢的、慢慢的习惯，然后也希望疫情可以真的就是下降了，就渐渐的下降了。因为疫情下降，大家开始就会安心了，就会慢慢的愿意脱口罩。那我们病毒就可以慢慢的，希望可以这样慢慢的，就是病毒就消失啦，就跟以前的什么 SARS 啊什么一样，就是就让它就过去，过去，过去，让它成为。好希望它成为一个历史哦，我不想它影响到我之后的生活了。希望在2023年，就是新的一年，就是可以渐渐的，我们就可以放轻松，不需要这么紧张了。然后啊，就是刚刚我不是讲到说我家住离那个公司大概三十分钟，我刚才讲原本要讲更久，30分钟。然后呢，我跟凯凯就讨论到说，关于月票的事情，因为我是有买月票的。这个月票的事情，我想我们可能要广告。
之后再继续来聊了。Okay, 期待一下。你知道吗？不花一毛钱，听广告就能支持中广新闻。当然，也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开启小铃铛，同时也要按赞分享，让中广新闻带给你不一样的新闻。欢迎回来，一同开麦啦！我是 We， 我是王凯。我们刚刚说到了月票，没有错。然后还有家离公司有30分钟的距离，真的是太辛苦了啦！欸，其实我觉得还好哎，真的吗？因为我自己高中的时候也是从高雄的左营坐到前镇，哦，所以我好像习惯了。那真的很远，但我跟你说，我觉得30分钟已经算近的了。还有那种一个小时、两个小时，对，还蛮多人其实是搭火车通勤的哦。有啊，我以前高中就有同学是这样，他好像是住比较偏僻，就是比较北的高雄，然后他每天呢是搭着火车从好像靠近台南的地方，然后搭火车先到高雄的车站，再从高雄的车站转车到雄宫。哇哦！然后他的通勤大概应该也是一个小时起跳的。但是我之前就是在进公司之前，我就在看到一篇，就是 D 卡上面论坛上面有一篇文章，他就说大家可以接受公司到家是几分钟，嗯，蛮多人都写说半个小时内，哦，半个小时，我觉得半个小时好像还行，对，但是有一些人就是也不是有一些人，但我觉得私心啊，还是希望说，哎，希望家或是自己的租屋处就在公司旁边，当然，就是这样是最舒服的。你说我一起床。下一秒我就人就在公司了。对啊，我多希望啊，多希望我每天可以睡到，你知道，就是我上班是7:30，我一直很希望我能不能睡到7:15，然后5分钟走到公司这样子。对，但其实我有看一个说法，他的意思就是说，如果你去看你在公司附近的租屋处的金额，如果跟月票，就跟你的通勤费加起来，好像如果是超过，假设通勤费，假设租房子在公司附近要8000块好了。那如果我通勤是超过4000的话，那他就建议说，欸，那其实你可以去租一个房子。哦，还有这种说法，哦，对。但是如果好像没有的话，我问他怎么，他有个公式在。那如果没有的话，那可能你搭通勤会比较方便。哦，就是等于说你能不能就是时间成本那个东西去 cover 掉。对，如果可以，那你可以住远一点。对，如果不行，你可能住公司附近也是不错的选择，嗯。好，但是我自己齁，就是那种喜欢住公司附近派的啦、欸，可是这前提是要有 money 没有啦，就是有一些东西就取舍嘛，对啊，是没错。可是我自己可能是比较偏勤俭，因为我自己本来就也不是勤俭持家，就是你自己对住可能住，我可以觉得你因为我习惯了啦，我习惯住在我自己以前大学的那个区域。哦，因为你从大学就住那儿，啊，嗯，哦，所以你已经习惯那，我很习惯那一区的不管是吃东西啊，生活形态，我反而会觉得公司附近对我而言啦，会比较人有点太多，对，哦，不习惯，不喜欢住人多的地方，嗯，我不喜欢，真的假的？我喜欢有点。人少少的，我喜欢那种住宅区。你好，不像年轻人哈，年轻人不是会喜欢住市区吗？嗯，我喜欢那种，比方说，我慢慢看到人都疯狂的往下，哦，就下站。然后我自己慢慢，因为我蛮喜欢，就是你好适合去住日本的感觉。对，我蛮喜欢住商分离这件事情。对啊，你好适合去日本哦，因为就是我自己是希望。可以不要我家附近，因为比方说跨年啊什么的，然后一堆人涌入，很可怕吗？我不行，这个我真的不行。为什么？就我自己，我也不知道什么。你知道，其实我自己好像会有一点点的那种人群的恐惧 症。就我看到人多的地方，我会自动想要逃离那个地方。哦，我懂了，所以你就是喜欢那种，你在住的地方是那种渺无人烟。也没有到那么扯，但是你喜欢人比较稀少的地方吗？就比较喜欢住郊区啊，这样可以吧？就比较安静一点，安静一点的地方。哦，我觉得它可以帮助我冷静下来，就是真的可以好好的休息的。但我跟你说一件事情，这是有科学根据。如果你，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就是这样子，就是比方说你是住在人多的地方，对不对？那你喜不喜欢去咖啡厅？不喜欢啊。那这科学根据，这个科学根据在我身上不适用，因为等于说你如果住在人多的地方，然后相对的，如果你的租屋处是小的话，小空间的话，很多人会愿意去花钱在咖啡厅。
等于说去追求一个舒服的空间，有装潢那种。装潢那种我还好啦，所以你还好，你不吃这一套，还是我住的太高级？对，听，哎、欸，等一下，听众朋友，听啊，这种编语啊，玩弄哦，我没有住的很好，我没有住的很好，凯凯自己爆料自己的身家，我也没有办法，我没有住的很好，恭喜恭喜大家，我为了大家就是挖了凯凯一个料，我才没有，我没有，好不好、啊？所以这下知道了吧？以后。关于金钱的方面，可以去寻求凯凯的帮助。喂，才没有嘞！不要害我。我们扯回来，今天要讲主题。但是的确啦，我必须再补充一下，我觉得可能每个人不一样。像因为We喜欢往外跑。哦，对对，所以他可能对住完，他就觉得我只要有一个可以休息的地方很重要。Yes, 没错，你说对了。但是我是一个六日喜欢待在家里的人，我并没有那么喜欢往外跑，所以我可能会把往外跑那个钱换成我的房租吧。我在想。哦、如果这样讲可以啦，这样合理吧，因为等于说我把往外跑的钱算在房租上，好像跟你的对啊，就差不多了，还是有差，还是有差。哎，不要害我，你的比较高级，不要害我，你这样要大家怎么想我啊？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凯凯住的地方是比较勉勉强强，然后破破烂烂就可以吧？可以啊，哎，算是吧，我住的地方没有，没有吧。它是老房子，它只是里面稍微有整理了，可是里面很高级，没有高级，还有专人嘛，就是收行倒垃圾啦，收信件啦，然后不就是管理员吗？没有，重点是他家还可以玩 Switch， Switch 是我自己的，不是他们付给我的，好吗？好好好好好，好啦，扯远了，我们今天其实是要稍微简单的聊一下那个1280的事情，嗯，因为之前在选前，其实大家都有在。都有在提出政见嘛，就说要做1200的首都交通月票。嗯，那这个交通月票呢，除了在双北以外，可能呢他们会希望可以扩展到北北基桃，也就是说到基隆、桃园都有。Wow、那可能就是可能桃园的这个机场捷运就也有机会可以使用到了。我不确定，但有可能，因为目前还没有详细的那个等于说做法出来。1200。就可以从台北搭机捷，我不确定啊，他目前还没有，还没正式的，还没有正式的公告，但是他们有这种的想法，可能就是希望可以打造这样的一日生活圈。因为必须说、嗯，其实我自己身边也其实都有朋友是住在桃园，或是住在，住在哪里啊？北北基桃甚至住在可能甚至到新竹，那他可能是到桃园上班，或是住桃园的是到新北或台北上班。其实这种人蛮多的齁，很多，非常多。对，所以其实如果未来有一个这样的月票，我其实觉得对于或是他自己的家可能就是在桃园，然后他可能每天横跨到台北市来上班，其实对我们来说都是一个蛮好的一个方案，因为对北漂族来讲很好哎、欸。哦，我觉得我听完的感觉只觉得不止北漂族，因为我自己的身边朋友很多是住桃园啊、新竹的，那些在地人、在地的民百姓啊，人民众、还有在基隆，其实往返台北是非常多的。哦、对，还有基隆真的是往返台北很，所以其实上下班的时候高速公路会超级无敌塞车。嗯，这倒是。所以我觉得啦，虽然说我不知道说他这样子会不会赔本，因为我知道基捷算还蛮花蛮多钱的。对，所以我自己是觉得这个政策是好的，可是要怎么做到不亏损，这个才是现在政府要去思考的问题。因为毕竟给民众一个优惠一定是好的，对，可是不希望它是负债的。对啊，不希望因为你做这个政策然后让用很多的补助去，对对，然后最后还是让人民承担，人民去承担，就用我们的税金去承担。但我觉得这个是好的，因为假设如果你养成这个习惯，可能之后即使说我们不配合，我们优惠取消，可是民众已经习惯了，已经养成了这个方便的习惯，他就会打这个集结的部分，就会买单了，就会买单这个部分。然后虽然说现在这个还没定案，但我那个时候有用过月票去做了一个叫做它可以从台北车站然后搭车搭到九份哦、欸 oh. 嗯，它不是公车哦，它算是那种像巴士，就是你要一个人要坐个位置哦、oh, ，OK。然后可是它就是等于说你要用怎么解悠游卡，悠游卡可能你要来回要150。可是你可以用月票哎、欸，哦，就是它是算一个月一个月一个月的啊，不是算一个月，等于说它的1280可以用在
来往哦，真的双北的部分，哦哦、那蛮不错的。对，但它不是一般的公车干线，我懂我懂，它是特别的专车干线，就是但你一样可以刷那一个。对，所以其实我觉得它现在增设一个机捷，我觉得是更好，就往这个方向去走，其实是不错的、嗯。对很多人来说是一个，因为机捷其实并不便宜，它的票没错不便宜。因为我之前因为拍片的原因有去过五股，对啊，哇塞，那它那个搭下去一个好像100多块耶，一趟是吧？其实蛮贵的，其实是不便宜的。所以我在想说，他会不会是因为现在他希望推广一下大家做机捷，嗯，而且也顺势的带动一下机捷周围的一些新商圈的新商圈发展，因为毕竟现在是要走一个多核新商圈嘛。对啊，这样才会，这样才会等于说带动整体的地区发展啦、啊。我觉得这样是更好的、嗯。对啊，嗯，听起来有点让人心动，是心动。可是我自己的百姓感受啦，我觉得。对于我而言，可能机捷的部分我比较少在搭，哦、所以1280变成1200，其实少80块对我而言有点偏无感啊、哦。对对对，我也是，因为80块实在有啦，一餐饭啦，一餐饭啦差不多啦。就是希望怎么讲，虽然说1280已经好便宜了，可是还是希望可以在有更多附加的东西，对对对对对对，让我们如果一个机捷，然后可能在什么。在什么什么，我会更心动一点，更心动的，就好比说，我希望会有一个共享机车，可能说我在搭完捷运之后的后10分钟、嗯，我可以比较便宜，或是它有一个转乘优惠，跟 U Bike 一样的。就不知道大家现在有没有发现，现在很多路上很多共享机车、共享汽车的出现，嗯，它其实也是在鼓励大家说用共享机车去取代机车、汽车啊，对对对，因为现在就是停车格不够的问题，真的台北尤其难找。我自己是共享机车派。就我家，我在这边没有机车，可是共享机车有什么好处？它就是它现在有专门的那种停车场。哦，对对，你不用担心找车位，你不用担心找车位，然后你不用付那个停车费。哦，所以它现在跟什么？它现在在中山站啊，在信义区啊，大站啊，大站都有专属的停车场。真的。对啊，所以就是鼓励大家就是往共享的路方向去走，方向去走。可是就是希望。共享机车可以不要那么贵，因为现在大家都卡在共享机车太贵了。真的，它真的很贵。你如果没有买，比如说它的会员制的一个月的那种消费的话，嗯、太难了，有点贵。但我也知道它的本意是它不想你骑远。当然啦，因为它对于这样的话，它如果后续要把车子啊再调度，其实都麻烦。对啊，所以不知道大家怎么想，可是就是希望政府可以听见大家心声啦，然后也可以辅导业者做出更适合民众的方案来，对，去解决一下那个汽机车的问题。